今天你想吃豆腐吗？想知道怎么做豆腐，豆腐不容易碎吗？这期都是满满的干货哟，如果你感兴趣的话快看下去吧。糖心不定期更新的日常。前几天呢，我发了红烧豆腐的图片到网上，然后问大家对这道菜感不感兴趣，然后大家好像留言跟点赞都还蛮积极的，所以我就说嘛，你们的点赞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和动力，所以我就马上提上日程，今天我们就做这道菜，然后希望大家都可以在家试试看，因为很好吃，很下饭。好啦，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出发。这些呢，就是我们今天做这个红烧豆腐需要的食材啦。其中呢，这个肉末、蒜末、豆腐，还有这个淀粉是必需品，其他呢就按照自己的喜欢去加就可以了。我喜欢的红烧豆腐是那种非常嫩的口感，然后嫩豆腐呢真的是随时随地的碎得丧心病狂，别说翻炒的过程中会碎得乱七八糟的，就连从包装壳里取出它，无论我有多么的小心，然而结果总是。后来呢，我就请教了老徐，下面这个方法一定要记好了。撕开包装以后呢，我们要在豆腐盒的四个角上分别戳一个小孔，然后使劲的拍打它，就像这个样子，砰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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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使出你最大的力气去拍打它。拍打了差不多了以后呢，然后你再拿起豆腐壳，那一瞬间，成功啦！自己鼓掌。收拾一下激动的心情以后，我们就可以给豆腐焯一下水。这一步骤呢，能让豆腐变得更加不容易碎，而且也不容易出水哦。准备好豆腐之后呢，记得腌一下肉末，一点生抽、老抽、盐、麻油，再加一点水。像我这个水就加多了，就可以倒掉一点。然后呢，用手抓一抓。这个步骤的作用就是能让肉末跟你的手都变得非常的香，闻上去很好吃的样子。然后呢，记得再准备一个淀粉加水，用来待会儿勾芡用。然后我们准备工作就完成了。做到一半，老徐突然回家了。你吃过我做的豆腐吗？你是刚刚没有看到我拿出豆腐的那个厉害的样子吗？你就坐旁边静静期待，不要出现在我的视频里，不要出现在我的视频里。肉末边香边熟后备用，这里就有个奇怪的事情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每次肉末都会加多。你们如果做同款肉末，只要用我这里的三分之一的量就可以了。接着呢，我们来炒蒜末跟洋葱，有了香味之后，我们依次加入我们喜欢的配菜，然后就是一勺黄豆酱，一勺老抽，这里的老抽主要是用来上色的，所以倒入豆腐以后呢，如果你觉得颜色不够深，就可以再多加一勺老抽。倒入肉末以后，我发现不只是肉末，我今天做的配菜的料真的是过多了，导致汤水就太少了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再加一勺的水，然后静待它们收汁，然后我们的红烧豆腐就完成啦。快点评价一下，超好吃好不好？超好吃，闻起来还不错，是真的很好吃，我刚刚已经吃了一半了。评价，这豆腐有股焦香呢，然后呢，你有没有觉得甜、咸、酸和辣都控制得刚刚好？真的很敷衍，你这个人。好吃。